山中，唐·王维。京西白石出，天寒红叶稀。山路原无雨，空翠湿人衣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京西缓缓流过，露出粼粼白石，天气变得寒冷，红叶稀稀落落。山间小路上本来没有下雨，但苍翠的山色却浓得仿佛要湿润了人的衣裳。